路车站里里外外都被环保局人员彻底消毒，因为台中嘉陵失守，海线出现确诊者足迹。沙鹿现在这边也有一个案例嘛，那当然消毒完，那大家都会比较放心啦。6都最后防线也破功，确诊的25岁女研究生感染源是来自桃园涮涮锅幼儿园的群聚案，市府匡列了16人，包含诊所5名医护。诊所还发文表示，患者没发烧也没咳嗽，实在是防不胜防。刚开始可能是喉咙痒，那比较敏感的人就是喉咙痛，那会有流鼻涕、鼻塞，那接着再咳嗽。发病的那一天，他的病毒量是最高的。目前我们匡列的时间已经放宽了嘛，发病的前4天就匡列了。回推女研究生的足迹，她从桃园跟阿姨回苗栗探亲之后，隔天才回到台中。24号去农会办事，当天就有流鼻水跟喉咙痒。25号到诊所就医。26号和阿姨双双确诊 ，CT 值只有16.7，传染力高。其中24号发病日，病毒量最强。他虽然打完2剂的 BNT 疫苗，但是还是有这个突破性感染的现象。桃园涮涮锅感染链跨县市烧进台中，6都全沦陷。春节假期开始，人流南来北往移动更频繁。Omicron 又多轻症，流鼻水、喉咙痒，像极了一般感冒，难察觉更难防。在台中综合报道。